嗨，各位亲爱的朋友 ，Hello，Hi everybody， 星期五快乐，大家快乐。今天原本其实不是我主持的，今天原本其实不是我啊，没有啦。可是因为我看到妙婷的名字，我就毛遂自荐，说我一定要主持。哎呦，因为太久没有碰到他了，我开玩笑的啦，因为匿名生病了。哎，无聊，不好笑。匿名不好，不舒服，他这个时候应该是在家看着强奸，然后非常的难过，因为他。原本是很想跟妙婷一起做这个强奸的，我觉得不是，你看我真的也是开玩笑的。Hi everyone, Hi Julia, Hi Jasmine, Hi. Hello. OK, 强奸的一开始还是要跟大家讲一讲，就是呢，感谢我们的商家家具赞助呢，是我们的 Home 65，当然还有我们的电脑呢是 ASUS 所赞助的。然后呢，这个上今天是星期五，这个星期开始呢，一直到下个礼拜呢，我们都在为了要庆祝我们抢先500集嘛，对不对？然后我们的商家就非常的慷慨的，就是赞助了很多的一些礼物要送给大家。昨天前天我就一直在跟大家讲说，其实我们有送那个10份精美的礼包，这礼包呢，今天我拿来了。且不论这个它是一个 paper bag， 可是呢，它是一个非常独家已经断货的 paper bag， 因为这是3-4年前的一个 campaign。陪你看报纸吗？不是，这个是那个，你记不记得那时候早报有一首歌曲叫什么？找回那感觉。哦，不知道。总之那时候我们要讲的一个就是报纸是陪伴着你每一天的一个 concept，所以就有这个 paper bag。然后呢，这个当中重点是我们有这个精美的笔记本，这个也是陪伴你每一天的笔记本。然后呢，有这个好像是 USB hub， 你知道 USB hub 是什么吗 ？USB 可以插很多。对，因为现在电脑哈，它的那个洞越来越少嘛，对不对？所以这个 USB hub 其实相对来说是非常有用的。你拿出来了，不要给人家看呢。我操！你拿出来了就自己看，然后不要给人家看。我发现敢在节目当中骂我的人其实不多，你知道吗？妙婷是其中一个。然后还有就是陈玉阳，来就这样，这是联合晚报的。所以这个礼包里面其实集合了非常多不同的媒体的努力跟 OK 呀，大家不要误会哦，不是说剩下的我们就拿来送哦，其实可能是啦，把人，可是它确实还是精美的礼包 OK， 没有人要了，你这句话一直有我跟你讲，然后这个是精美的那个环保餐具组合，这个是联合晚报的哦，联合晚报的餐具，你看这样环保，什么叫精美呢？各位亲爱的朋友，让我来介绍一下什么叫精美。我那天跟大家讲呢，我其实可以去做那种电视台，然后那种购物台，你知道吗？我后来现在有点后悔了，我觉得不可能，我觉得可能不，你就算了，可能我卖一下，大家都想买，你直接这样卖一下，人家不要请你。OK， 来，你们看到呢，非常好的质，哎，真的是不错，你知道吗？这种精美的东西呢，哎，不是，就那种餐具哦，很多时候你拿起来那质感，你拿下。哦，重的耶！对，轻轻的，你觉得说吃下去等于这样不健康，对不对？这个很有那个，这个真的，你看铿锵有力。OK， 真的是可以。你卖膏药啊？真的可以拿来敲，告诉你说它是货真价实，敲敲敲歪掉。我是真实啊！不会啦，这个我们只是 demo， 我帮你这确实是 demo， 我们是不会拿来送你的。OK，OK、okay? okay.。其实我们好像他拿去你后面过后就对，然后这个是什么呢？配合着现在不是环保吗？对，很多地方都没有给吸管了，对，所以我们就给大家这个。你看这个吸管多么的环保，然后呢，我们还非常的贴心的给你这个刷子，因为你可能会觉得说，今天喝了那个 Ice Milo 之后呢，可能会有 Milo 的味道，超新啊！哎，哦，这个是 Ice Milo， 对，人家是来喝泡泡茶的，哦，哪里有人会拿这个来喝？这个这样细，哪里可以拿来喝泡泡茶？不要吃珍珠啦！ Right， 喝泡泡茶不吃珍珠干嘛呢？茶香。好。现在老年人的生活我真的不太理解。OK， 我们年轻人就是会喝珍珠的。OK， 然后呢还有这个筷子，你看也是铿锵有力，有没有？而且它的straw我们还很贴心，我们很贴心，我们给了直的straw，还给了弯的straw。哎，这弯的straw可以洗的嘛？可以啊，真的吗？等一下弄一下，这是坏掉这是软的，你等一下你弄了就没有人可以用这个了。为什么？因为这个会变歪掉。你看，看到了没？如果你收到这份的话呢？如果你收到这份的话呢？就是 Ken 动过的，对，你要去闻一闻啊 ，Ken 的味道，好变态啊！好来 ，OK， 好，变态的家伙。还有刀，刀是拿来干什么呢？杀你，就是你的简讯外泄的时候，你可以。那只会被恐吓，不是更惨？没有，我的意思是你发脾气，然后去查面包吃。Okay. 啊！你们误会我了，你们不要误会我，不要断章取义哦，不要以为看到什么简讯就以断章取义，我们只是朋友。然后我看一下呢，你有什么歪漏的简讯？没有，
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这个厉害了，这个呢是由那个乐心饮食集团呢赞助的50块钱的礼券，就是如果你最近譬如说像我的话呢，我要办那个 baby shower 嘛，对不对？然后就要叫 catering， 那你叫他 catering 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这个voucher可以扣50块钱，所以这张呢我收了。你肯定不够啦，应该，因为你要收10张，因为接下来我会让他们帮我做我们的那个 baby shower。然后呢，还有送这个笔，他完全没有写，可是就是你知道吗？有书就要有笔，有喽。然后还有这个是。电线柱，就我觉得这个设计，这个好，可是这个设计很奇怪，干嘛？它到底是要藏在起来？我们在嘲笑我们的礼包。OK， 这个礼包是很精美的，你可以不要这样笑吗？还有加上 Home 65赞助的精美地板垫。OK， 如果你家走的是都市，哦，好美啊，环保环保路线的话呢，你就适合这样子。而且这个很吸水哎，对，这个很吸水，而且是防滑的，精美的垫子。OK， 好，就这样，像这个礼包，我们有10个礼包，所以呢，如果你要参加我们的游戏的话呢，请参加。就请点击我们小编给的那个 link， 然后去参加我们的游戏。然后当然我们有送出那个 Tatami Signature Pillow， 那天介绍过，还有这个，这是 Sakura Meditation Cushion， 你猜这个东西？对啊，怎么用？这个很就是静坐的时候用的。你们要示范一下？我觉得你是因为嘲笑他的 size 有点小，然后我可能屁股有点大。没有，确实，所以我是男，所以呢，它有另外一个，还有另外一个作用，就是说你可以把它放在后面来做，你知道吗？背垫硬的。这样你就不会，其实是可以做啦。我问你，坐禅的时候你要放在头上？你很烦，其实有点难，我不太会静坐。我觉得，如果我今天我这样主持，哦，有点超过那个线了，没有办法 ，sorry。难得那么高哎，250块 ，OK。这个我刚做过，你要我放头上，我觉得不太合理吧？你可以去，要是你坐肚子。然后还有送出 ASUS 的 Vivo， 我怎么懂雨婷昨天你们拿来干嘛？对吧？还有 ASUS 的 Vivo Book 14。OK， 所以这些礼物大家如果想要得到的话呢，请点击我们的那个 link 来参加我们的游戏。现在有159个人看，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很多人哦，因为我刚讲话了，看到你做这种事情，然后下线。有人说 Ken 会分给所有人用，然后开发，哎呦，有没有人问 Jasmine 是不是用新电脑用看我们的？Jasmine， 你是不是用新的电脑在看着我们的抢先？不是，他很好奇。I think 他是用手机，因为他不是说他煮饭的时候什么会拿来拿去之类的。不是，他一边工作一边看抢先，一边什么咩？他很忙的啦。No， 他真的是很忙。Jasmine 真的是一个非常忙的人。OK， 好，所以大家如果是想要那个获得礼物的话，请点击来获得。OK， 好，我们马上来看看今天的晚报的头条。今天的晚报头条呢是绿意盎然的优质生活，超越世代的美好回忆。所以这是凉爆的头条。啊，真的吗？真的、啊。哇，所以今天你买了晚报跟新民，就为什么好像都一样？都是绿意盎然的。等一下，你先不要收，先收这个。我刚刚讲的是这个，不好意思，就是今天呢有那个广告商买了全版的广告，所以买了全版要多讲一下啊。对了，这个呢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那个绿意亭 Park Como 它的这个。它是永久地契的公寓，有276间1到5卧室的单位，也可以去看一下哦。嗯，它完美的衔接 Como Shoppes， 这是在哪里啊？在张仪北路，在张仪北路，在 Jewels 附近。你知道你去 Jewels 感觉上就是可以做完所有事情，因为它有 supermarket， 又有戏院，又有吃的，又有喝的，又有玩的。好，然后对，太了不起了。OK， 好，所以就是那个。距离新建中的洛阳地铁站呢，仅数分钟的距离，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示范单位哈。就是每天开放早上10点到傍晚7点，在张仪北路上段买一份今天的晚报或新民，就可以看到这个资讯了。后面呢是丰城 Gain City 的促销。你今天是来打广告而已吗？不是，来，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头条。OK， 各位亲爱的朋友，林厝港公路呢，有6人狂飙电动踏板车，时速120公里，视频狂传，疯传网民炮轰。这120公里是很快，是谁看到的嘞？是有人哦。其实如果你去看那个视频的话，你就会发现那个拍的也是其中一个在骑这么快的人。所以那个120是那个人自己拍的，可能这东西是假的嘞。或许啦，这个我不清楚。可是他们的速度真的很快。OK， 好。另外呢，黄思田、方伟杰报警揪爆料人，第三波私讯是真是假？老实说，这个。OK， 等一下我再谈这个东西。我想问你， okay. 女经济，看你敢不敢回答我。Okay. 女经济涉庞氏骗局，骗3542万，判监14年。还有呢，烈美男创办人是四方争产，温柔贤淑变酗酒的二妻，打儿砍丈夫，少妇监7个月。还有隔11年再来，华仔一连4晚失城开个唱，
那刚才四点的时候刚刚也公布了周杰伦世界巡回演唱会呢也是在明年的时候来到新加坡啦，然后呢大家也可以去买票，然后刘德华跟周杰伦的那个指定宣传媒体呢都是早报的 SG 哦，哇Come on， 然后我们看到的就是呢建筑大师逝世享受是这个102岁。好，我们来看看第一则要讲的是哪一则？广四天放回去，开玩笑。我们先讲，好像我们没有讲今天都没有选。嗯，你要讲，你可以先讲的。没有啦，没有，我只是好奇，就是报警这件事情啊。所以他们是，就是说，假设我今天跟你有一个私讯，然后第三个人拍了下来，所以他是犯法的。不经我们的允许，他分享，这有点像什么，你知道吗？有点像是，譬如说，假设今天我 screen grab 了，我跟你的对话 ，send 给另外一个人，结果 send 错 ，send 给另外一个人，然后那个另外一个人呢，拿去 send 给别人啊，所以他犯法吗？我好奇，就是当他讲报警的时候呢，是不是代表说他一定是犯了法？因为警方只受理一些刑事类的东西，对吧？对，我是觉得说，如果像你刚才讲的，你自己不小心传出去的，那是你的错，所以你报警应该是无效。你的意思是，如果他恶意偷偷拍了我们的东西，然后他传出去，是刻意的去做这个举动，可能他是真的是偷偷的去拿了那个电话，所以是什么呢？他侵犯了个人隐私。对，应该是啊，我觉得是啦。那如果是所以说恶意，可能是恶意散播，可是这个不是民事，就是有点像是诽谤这样子吗？就是说他是恶意散播没错，可是他其实是民事的一个诽谤，他不是一个刑事，就警方抓人这件事情。可是如果他是，如果他今天散播的是色情的画面或视频的话，他报警的话，那就是因为他是散播什么猥亵内容，那个就是刑事罪，对吧？对吧？可是他现在报警，他的那个，因为这一波的内容，如果大家有看到的话，可是可能是因为已经导致骚扰，所以他的那个对他的那个报警的那个因素，我不知道有没有信息啦。可是就是说警方到底为什么可以把他立案？哎，其实警方他报警不代表警方立案啊。他只是报警，然后有一个 record，可是不一定对啊，明白，好吧，我们待会儿再跟大家讲一讲，如果你还不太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的话，总之今天又有新一波的那个简讯了的那个内容爆出了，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要先讲一讲那个是猎美男，在哪里啊？猎美男，这个这是一个相当复杂的一个家庭伦理。其实也不是家庭啦，就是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抢遗产的。总之 ，in a nutshell 就是要抢遗产了。然后呢，猎美男创办人呢，刘冰奥的遗产呢，亲友跟遗产执行人呢不满分配，结果要对簿公堂。是，所以这位猎美男就是刘冰奥，他在逝世过后，其实他就留下了一笔106万元的遗产，然后还有一间大伯窑的租屋。所以结果其实他是把这整个106万元的遗产分配给10个不同的人啦，所以在10个不同的人里面当中，其中他的那个其中一个女性朋友，就是女亲友啦，就是他还有一个男性好友，其实是他的分别有哪一个18仙跟一个20仙啦，然后他的18仙跟20仙什么东西，你们可以读报纸再看哈，然后基本上他有派2个人来去帮他去执行这些遗产的东西啦，所以其中就包括那个明星律师萧丁明，还有他的另外一位朋友就是Celeste Paul， 所以这两个人是他的执行人员。在这样的情况下，其实他们就有就是对这个遗产的分配就是有点质疑，然后还有提到说，其中一名他原本应该是收到这个遗产的人啦，他其实就在整个事情在他们怎么说，就是在他们已经执行去分配这些财产之前，就跑去他的家中去把他家中的一些东西拿走了，其中有包括他的手表啊，还是他的首饰啊，还有其他的一些贵重物件啦。所以那些人就其他人就有提到说，哎，你把这些东西拿走了过后，其实这些东西也是在财产部分以内，所以你这样的话就可能那个8仙就是那个总数不对，然后8仙率我拿到的那个数额也不会是对的啦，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造成了一些就是不满。然后其实他们还有提到说
就是他去世过后他的那个后事 sorry, 就是有提到花了高达40,000余元啊去处理这整个后事。就有人问说，诶，为什么要花这么大笔的钱，为什么会在怎样的情况下会花这么多钱啦，然后要他出来交代说到底怎么去办的，为什么会办成这个样子这样子。所以就因为这些种种不同的原因，他们就提出不同的意见还有不同的质疑，然后现在还在打这份官司啦，然后会有这样的结果好像还没有出来，对吧？对，很复杂对吧？所以因为其实他都不是一个自己，他不是全部都是亲人啦。对，所以比较特别的是说，他把遗产判给了这些人，可是这些人当中的一些人呢，就有其中两名呢就入禀法庭，就指呢这个遗产是需要有一个遗产执行人，也就是说另外两个律师，对吧？一个是律师，一个是有人、这两个人是遗产执行人，为什么会这样子花分那个钱？然后，总之他这个当中呢，因为我看一看他，遗产执行人就指呢两个米人的利是谁啊？就是其中一个入禀了，对不对？对，他就那个就是遗产执行人就指着这个米兰达黎，他擅自去大坝窑的家拿了那个钱，导致原本这个东西应该要这样分的，可是他自己先把那一份拿走，对不对？所以这个分配上面就会所谓的不公平啦。那可是呢，这个米兰达黎他们呢入禀法庭就讲说，这两个遗产执行人呢在葬礼跟什么就花了大概40,000块钱，怎么花了那么多钱呢？到底做了什么东西？然后就质疑他，所以就这样质疑来质疑去喽，所以要对簿公堂喽。对，所以到底最后是怎么样的呢？且看接下来案情的发展。对，暂时是没有，没有一个结果。所以简单来讲，就是一群人在强奸。对，OK, 好，就这样。第一则，你看我们是不是应该讲范伟健？那个我觉得比较精彩。好呢，你要不要讲？ OK, 我们讲第二则先，我们等一下再说。然后呢 ？OK, 第二则是那个高速公路，不是高速公路，在公路上赛车。第几版啊？第六版。所以那个，我今天才刚刚去问一个水果档，我问他，安迪是不是已经开始有那个便宜的猫山王？他讲还没有了，要等到月底。对啊，为什么？那时候不是讲，好咯，没有，有时说是估计嘛。OK, 我错了。可是如果他决定他不要掉下来的话，你要还要再等啊。我不应该这么认真的去看待榴莲这件事情，为什么？但是我真的很认真，很多人都很认真在看待。我好饿，我看一下。就我好饿，想要吃榴莲。All about money, OK, 这一则真的是很难讲。我们来看看这个电动踏板车。OK, 邻座港的玩命一幕，六个这个电动踏板车狂飙，时速高达120公里，赛车的这个视频呢狂传。好，就是这是网上就有传了1分半钟的一个视频啦。然后这个视频当中呢，就也看到。有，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屏幕啦，就是它的左下角是有一个那个车速表，所以这个车速表其实可以看到说那个速度有多快，然后它是如何慢慢的越来越快之类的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啦。所以这个其实一般上是安装在车上的，所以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个视频，其实我们看了也是觉得有点怪，我又不知道它的那个准确度有多高啦，这是一点。然后后来其实在这一分半钟的那个期间啦，就会看到说一开始这个人其实是挺慢的，就是那个拍摄的人他的速度是挺慢的，然后旁边就有一辆的就这样都是电动踏板车，然后就这样划过，总共有5辆划过他，最后他自己是第六辆啦。所以怎么发现他自己是第六辆呢？因为他在行走的时候，其实就有看到那个路灯照下来，然后他的影子就是跟他其他的一样，就是那个形状子啦。所以他不是一辆车子，也不是一个电单车还是什么之类的，就是跟他们是一样的。然后就会发现说，其实他的那个加速其实也挺快的，就他 accelerate 挺快，在23秒之内就从40多公里一路飙到120公里。然后就冲得很快，然后整个过程其实公路上是空空荡荡的啦，可是问题是他们其实之间就会觉得说好像是挺危险的，因为其实有很多人在留言下面有提到如果因为这个东西其实不是很稳定嘛，它毕竟是小小量的一个东西，所以如果有一个石头还是一个坑洞还是这样，它就很容易会就被抛飞这样子啦，所以很多人就觉得他们这样的行为很玩命，可是这条路其实也是挺出名的一条路啦，因为在那个视频的那个贴文上面有写到，它是一个它叫40雕啊，那是英文字是写雕，所以我去查了一下，它就是的意思就是40柱灯。就是40灯柱的意思，就是以前其实很多人会在这一区赛车的，所以变成这个其实是很笔直的路，很多人都喜欢来这边赛车。现在除了就是没有赛车了，过后跑来赛这个电动踏板车这样子。他们有赛车，应该是有一个原因，比如说那边装了
摄像机应该是有，其实我刚才有看到，梦2017还是2015年有两个司机曾经被抓过，因为去那边赛车。对，所以相信那边是有安装了一些可能闭路电视或者是就是那种什么speed camera 之类的东西。当然有人说到呢，他的朋友就是以80公里的时速转弯的时候出了意外，身体的左边完全瘫痪，医了很多年。然后不过也有网民就调侃说呢，电动踏板车的速度跟车子一样快，120嘛，对不对？变成120，你80都已经跟车子一样快，不用付用车证、电子收费，就 ERP， 也不用付入税跟停车费，又不会对空气造成污染，车主可能真的是要考虑改用电动踏板车。当然这个是一个调侃的一个说法啦。对，然后就也有人说这些就是危险去行驶危险使用这个电动踏板车的人，其实觉得是害群之马啦。原因是因为其实还有其他人，他们也有拥有类似这样的一个电动踏板车，可是可能他们就是一个闲暇的时候拿出来就是走走去玩玩这样子而已，他不是至于到要去赛车或者是做一些危险的动作。所以他就觉得说，现在因为他们就制造了这么多问题，然后又出现了这么多意外，现在就开始有这么多的条例，然后就害到他说自己的那辆车也只能放在家里就是观赏这样子而已啦。OK， 我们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呢，到底那边有没有人拍到照，就是他们超速嘛，所谓。第二个就是呢，电动踏板车是否真的可以改装到可以跑120公里每小时？因为我刚刚在质疑说，你又懂那个显示是对是正确的，它可以是，你知道吗？可能是假的，它可能只是跑60，可它就 double up 就变120这样子。OK， 所以到底他是不是真的超速这个东西，其实我们在看那个视频的时候有很眼尖的那些网民了，他们其实有发现在1分08秒到1分10秒之间就是有闪过一个就是一个闪光这样子。对，然后他们就在想说，哎，那个到底是因为打雷闪电还是因为是有被拍到这样子啦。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还在询问，所以还没有一个答案。然后另外呢，到底可不可以安装就是让它变成一个能够跑时速高达 120， 这个其实我们有问到一名零售商啊，他自己是有在他们自己工厂是有在卖这些电动踏板车，他说其实是可以做得到的。然后他们其实也是有出产这么就是高速度的电动踏板车啦，可是他们不是在新加坡使用，是送去外国卖的啦。然后他是有提到说，这样的一个电动踏板车其实是在设计上面是有不同的，因为他有提到如果是你要跑这么快的话，其实你的车要能够负荷，所以那个车子不能够太小，如果太小的话很容易在你高速的情况下会坏掉，或者是没有办法平衡，然后没有办法支撑你的那些重量啊、速度啊等等啊，它就很容易会翻。对哦，所以它确实是有在做这个东西，只是说本地不允许，所以是外国销售。是不允许是一回事啊，还有提到说那个车型的发的方向，对的设计啦。如果它原本就应该是25的话，就让它是25，不然它很容易出现问题，或者是甚至出现意外这样子。然后有人说到呢，虽然外国使用电动踏板车速度是比较快，可是因为它的车身跟车轮都比较大，对，所以骑起来是比较平稳的。所以最根本的问题是呢，在我国呢，改装电动踏板车本来就是犯法的，干嘛要自找麻烦？对，所以如果你下来还有看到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就是拒绝，我们也没有办法。老实说，你说它麻烦的话，它是害群之马，确实也是，因为它其实可以给生活带来很多的便利，对。可是因为使用不当的关系导致这样子一个情况。你不要说电动踏板车，你说如果是脚踏车，你说是人跑步都好，其实只要是不当的一个行为的话呢，还是会造成一些危险的。速度啦，速度是很重要的。对呀，所以他们为什么会限制25？就每什么每小时25公里？原因其实只是希望说，在这样的速度以内，其实会造成的伤害或者是会造成的一些撞击的那些最后带来的一些不良的后果啦，会比较少，这样啦，减少它的危险。有人说这女记者讲的头头是道，精彩又有画面呢。哇！谢谢。哇！有人说不顾生命，嗨，大家好。其实那个就是有受访者是有提到，这些人真的是在玩命啦。对，真的其实是非常的危险的一件事情啊。有人说我会祈求这些人长命百岁，事事顺利，很坏了你。有人说 I ride more多，我说 not 120公里。对啊，因为电动踏板车真的是它非常非常非常的轻，其实。OK， 好，大概是这样子啊。这是第二则是不是？第二则，对。好，第三则。第三则是第七版。第七版这个吗？哪一个？对，这个啊。对。嘿，女郎婚后酗酒变二妻，菜刀砍夫虐打一岁儿，判监7个月。原本温柔贤淑的他入门之后竟然酗酒了。OK 啊，其实他是一个嫩妻，一个那个
一个中年汉吗？对对，五十岁的丈夫。五十岁是中年吗？不是吗？你要靠近了是吧？所以你这么担心？不是，没有，我是在想说，五十岁应该是中年还是老？是老年应该是六七十。不是啦，不是，不是老年，中年。不是老年。OK， 中年。然后，然后呢？二十九岁的嫩妻。对。嗯、OK， 所以这个二十九岁的嫩妻，其实他就是一共面对了九项控状啦。所以这九项控状里面，就是包括用就是什么，包括用那个危险武器蓄意伤人，然后刑事恐吓，然后等等啦，这还有其他的。所以他整个过程呢，其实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么恐怖的一个画面呢？就是说要拿刀去砍你丈夫。之前呢，他就有提到说。他是因为要买一些票吧 ，OK， 就有一次在九月的时候，他就跟的丈夫还有儿子就是去酒吧看球赛，然后喝酒，所以当时喝了酒过后，他其实是有点醉意的啦。然后就有这个醉意的情况下回家呢，就跟他的丈夫吵架，吵架了，他一气之下就跑去厨房拿了那个15公分刀长的那个刀，然后就往那个丈夫那里乱砍，然后就。意识就是感觉上好像要去攻击她，然后去砍她的丈夫这样子啊。可是她丈夫就能够挡住她，然后就不让这件事情发生。可是手上还是有一道伤啦，三公分的伤。之后她其实就把那个刀子丢往那个丈夫的身上，然后之后还随意的抓了一些什么水壶啊、扫把啊、木棍啊，全部都往她身上去丢啦。所以还好那个丈夫反应来得及，然后就闪避过了这些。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五十岁的这个丈夫，他的骨头真是还。对啊，对啊，很agile啊。平时有锻炼，你知道吗？他不知道是吃什么样的一些补品，我觉得补品可以赞助他。这个啊哈？有啊，不是有那种什么吃了之后骨头会比较好之类的，说不定他有在吃。跪在地上那个地板会裂那个吗？是的。OK， 好，来继续。OK，Sorry。哎，到了十月，去年十月的那个时候啦，就是被告就从家中就发了一个简讯给她的丈夫，说她要去要她去买那个环球影城的那个万圣节的门票。嗯。然后那个丈夫不肯买，两个人在简讯里面吵起来。吵起来过后呢，那个嫩妻怎么去威胁她的丈夫？各位亲爱的朋友，这非常厉害了，来听听看哈。然后她就拿了那个电话拍了一段视频，这个视频里面就拍说她就是对她的儿子乱骂，然后就一直鼓掌。她就拿她一岁的儿子出气，她一边用粗话来问候她儿子，一边用手掌去刮他，然后呢拍下了两段视频发给在外边的丈夫，就要她为之前的事情道歉。对，然后丈夫就非常的震惊，可是他本来不要道歉了，可是看在儿子的份上，因为后来他不要道歉过后，那个妻子简直是还要威胁说要拿刀去砍他的儿子，所以最后呢他才肯让步，然后道歉，然后回家查看儿子的时候，就发现说他儿子的脸颊其实已经又红又肿，然后心狠下来才去报警，就是去举报他的太太啦。然后这个妻子入狱之后呢，丈夫不离不弃，每周探访两三次，并一起接受辅导，丈夫还写信向法官求情，指他已经原谅妻子了。然后其实被告是在离家出走之后呢，在2015年透过网络游戏认识了丈夫，2016年就飞来我国嫁人，隔年生下儿子。根据他的精神评估报告呢，他患有酗酒的问题，可是丈夫并不知道。对，然后其实他有一次也是有一个很悲惨的童年啦，就是因为他小时候，他是在囚禁的时候声称他小时候曾经遭他的父亲还有祖父还有继父非礼，所以他心里留下了很大的创伤还有阴影，所以才会面对这个酗酒的问题啦。再加上离乡背景啊，然后就面对和丈夫沟通出现问题，然后只好选择借酒消愁这样子。然后法官指被告应该感到庆幸，刑罚只是坐牢七个月，而他由于已经还押了6个月28天，所以呢，在下判之后就可以出狱了。他说他希望他出狱之后呢，尽快修复你和丈夫、孩子之间的关系。身为人母，就应该有做母亲的样子，照顾好孩子跟丈夫。是的，就这样，就是这样子。对，好，我们来可以开始讲我们今天的头条了。方伟，没有，方伟杰。对，这个是今天其实今天有什么新点，我还没有看呢。是这样子的，大概清晨左右，大概是昨天清晨啊，4-5点的时候。昨天还是今天？今天清晨。然后呢，那个夏雪呢，他就在他 Instagram 上面呢，就上载了一段文字，他文字大概就是讲说，他有人有爆料者呢，把一段视频传给他，然后那个视频当中怀疑啊，先讲啊，是
黄思田跟另外一个叫做 Gabriel Wong 的一个男生，嗯啊，怀疑啊，然后呢他们的一个对话，嗯，然后呢这个对话当中其实就提及到了一些比较熟悉的名字，嗯，譬如说像 Ian， 嗯，就是范伟杰嘛，嗯，哦，英文名怀疑啊，嗯，然后还有那个Bex， 嗯，就是那个 Becks 到底是谁呢？就是 Bex， 就是听起来就是你知道，就像就是怀疑可能是那个这个另外一个还一直没有出面讲任何东西的那个 Rebecca， 哦哦啊 ，Bex， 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 Boris， 男友是那个 Boris，怀疑是这样子啦，就是那个对话当中有一些熟悉的名字，可是因为没有人证实到底这个视频是真是假，嗯，到底他们讲的是谁，也没有人证实说。嗯，因为之前呢是因为他有一个 blue dick 嘛，嗯，对不对，嗯，现在这个是没有，就是他是没有的，你看不到什么东西的，嗯，他就是一个 message 这样子，嗯，然后所以因为内容跟来源是否是真是假还有待确认啦，嗯，所以黄思田跟范伟杰已经报警要揪出这个爆料的黑手，所以我才问说到底这个所谓的你被爆料然后你去报警这件事情，他那个爆料者是犯了什么样的，他有什么样的责任，嗯，对不对，就是因为 就有点难，我觉得，然后就除非它是一个民事的一个毁谤，毁谤一定可以啦。就是如果你去做这样的事情的话，嗯，他们是能够去请律师告他。可是如果是要讲到刑事方面，嗯，我觉得应该是因为对他造成了骚扰，嗯，所以才会可以变成一个刑事。然后那个联合晚报呢，早上就尝试 ，of course， 我们要先联络黄思田跟范伟杰，对不对，嗯？他们都没有接手机，然后呢也向新传媒查证，然后针对这个再度外泄呢，他们的这个经济主管呢就表示说，他们已经针对两个人私讯外泄征询法律的意见，并报警处理了，而他们将给予受影响的艺人建议辅导跟支持。目前呢，事件已经交由警方在调查啦，嗯，然后他们跟艺人也不会进一步的置评这样子，嗯，然后因为刚才案件当不，刚刚我们讲的那个爆料当中不是有一个 Gabriel Wong 吗，嗯，这 Gabriel Wong 呢怀疑是跟他在拍戏之前拍戏的一个艺人，他的名字呢叫做黄家玮，嗯，然后呢就是他们因为他们那时候有一起演那个下一站遇见的一个剧啦，就这个，嗯，然后所以那个怀疑就是他啦，可是就是怀疑，嗯，然后呢那个黄思田的那个就是下雪他就上载那个视频嘛，在那 Instastory 上面，嗯，后来呢他就把那个东西拿下来，他讲说 The video is taken down upon Carrie's request， 哦，所以其实他间接在说 Carrie 就是这个叫 Carrie 的女生叫他把那个视频给拿了下来，uh-huh，到底这个叫 Carrie 的女生是不是那个 Carrie 呢，未经证实，那个，OK， 那买未经有那有些东西我们作为媒体，我们对我们不能够随意散播不受确认的东西。嗯，如果今天是他们 carry， 就是那黄思田自己站出来讲说没错，这个 carry 就是我，嗯，的话，那就是另当别论。可是没有吗？嗯，所以我们就只好这样对。所以他们有没有提说他到底是以什么名义上去报警？嗯，还是只是做一个他说台湾男友的名字叫 Nick 啊？嗯，这你为什么刚才讲？刚刚讲 Boris。嗯，不知道哎，欸，你读错是吗？他写了啊，嗯，是吗？看一下的男友叫什么名，不知道啊。But anyway， 所以这整个东西的话都不知道是真是假的，所以我们也不确认到底那些人里面是谁。然后那个外泄的私讯当中也看到呢，女方的父亲向来给予女儿自由的空间，可是对于女儿的情感困扰也不关心，还要求女儿尽快处理好复杂的关系，别把这些问题带回家，这样。然后他在当中有提到说他入围了最佳就是所谓的事后啦，嗯，然后他说他没有兴奋也没有开心，因为他很困扰这感情的事情。据那个视频这样看，哦，那个整个对话发生在二月八号，就是农历新年期间，嗯，大年初四，嗯嗯的时候看好戏，嗯，所以我们现在也不知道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还会有怎样的？应该不会啦，就是有人说报警了之后基本上就会给那个爆料者一点警惕吧，有人说警方什么都要管，难怪都说瘦的没时间吃饭，你看到全部警方都说有人说可能那个 Carrie 是 Carrie Underwood， 嗯，厉害了，可能是 Carrie 刚刚是 Wong， 他不是 Carrie， 可能他是 Carrie Wang，Carrie Low，Carrie LaoOK， 嗯 ，You know， 嗯，我们不知道，怀疑，一切都是怀疑 ，OK。
好，拿艺人的对话内容来爆料真无聊。嗯，是这样。现在是我觉得因为是艺人啦，其实。而且你看那个他拍的那个方式，感觉上就是这个人哦，有他的手机在手里。是啊。他就有两层，第一层就是这个手机是不是被偷了，还是这个一开始他们是讲被偷，怀疑被偷，怀疑的，还是这个手机是可能他放在某一个地方，因为听说是这样，很多艺人拍东西啊什么，他们就会把包包、手机就放在那个地方，是你会锁啊，是咯，可是即使被偷了之后，他也是会锁啊，对啊，那为什么他会开嘞？ hack 咯，还是这个人是内鬼？噔噔噔，不要讲，没有啦，我们就。都是猜测，对，都是猜测。好，我们讲一些开心的事情，就是呢，封城 Game City 呢周年庆特卖会呢，只限四天，17到20号，从西到东。为什么20号呢？因为20号是公定假日啊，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哎呦，是我都忘记了，没错，是的。然后呢，我们看看有什么哈。哇，电视机 Philips 的50寸电视机呢，原价1799，现在只卖1149，节省650块钱，还赠送壁挂式安装。OK，你的 baby shower 会不会有 lucky draw？ 你可以买耶。我不，我还在，如果有 sponsor， 我看一下那个 Home 65还是 Asus。没有，你就随便买一些便宜的，就现在不是已经大减价了吗 ？baby shower 不是等人家送我礼物吗？我还要买东西来送人家，我干什么？就搞一个不同的吗？全部人都一样，有什么特别的？我觉得全部人都一样，我们就跟着大家的那个潮流走吧。可是你不是要顶尖潮流的吗？你就要率领潮流吗？顶尖不是我们这边电台的、sorry， 你要率领潮流吗？我没有，我就是潮流。哦、oh, ，对啊，所以你要去。我的潮流就是大家每个人至少包100块的红包。你的潮流就是随波逐流，对不对？哎，那个 TFL 的两层49块就买吧，两层锅45块很便宜，哪里有？那这个才19块，19块无线充电器，为什么你无线充电器很烦呢？那个洗衣机还不错，洗衣机你看原价619，现在卖429，还有一个1549变1199，哎，哇哦，谢谢你。OK， 好，就这样子哈。啊，来，谢谢你啊！今天的晚报的分享就这样子了哈。还不进来？我不可以，因为我现在要给我3分钟啊！你快进来，来来来。你快走，你快走。新的环境，你懂不懂？我不知道。就给我三分钟。哦，这个不关我的事，这个是他的。是给你，给我哈。拜。给我3分钟，没有，也跟他没有关系，其实就是我自己在讲话。我们有请佳佳，我们先请佳佳坐下来。好。OK， 好，嗨。嗨。有人说 Ken 有请我们去 baby shower 吗？嗯。哎，我新年的时候不是给了你红包吗？对啊，对啊。我宝宝要生日的。哦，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什么时候？没有开玩笑的。那个。我要讲什么？我们现在开始我们的，你知道我们要给我三分钟啊，对不对？好，我们先来，先我想想哈，我们先要准备纸巾，直接开始啦。OK， 好，直接开始。哦，是这样子的，今天的给我三分钟呢，我想要给大家介绍一部电影。其实现在那个情绪要转化一下，就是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这部电影呢，它是一部相当感人的电影，不是相当，其实是非常。我在大概一个月前就看了这部电影的预映，因为记者都提前看嘛，对不对？它是改编自2014年，大家还记不记得呢？在韩国发生了一起非常严重的船难，叫世越号。嗯，世越号当时候船载大概要将近400多个人，当中呢有差不多300多个人是某一间学校去毕业旅行的学生。嗯，然后这个船呢在途中突然间来一个很大的急转弯之后呢，然后承受不住整个角度，然后他就倒了，然后他就沉没了。这件事情其实有非常多的切点，包括了像是营救的时间，这个船到底有没有好好的维修 maintenance， 然后还有那个船员跟船长他们是不是有尽到他们应该尽的责任，然后为什么会有，因为最后我刚刚讲将近400人嘛，那个船最后只有170多个生还者，300多人全部都罹难，所以是非常严重。然后今天介绍这部电影呢叫做没有你的生日，英文叫 birthday， 它是一部韩国最新的电影，刚刚昨天的时候就上映了。他要说的其实是取自2014年这个世越号当中的一个题材。他说的是在船难当中逝世的一个孩子，他的父母，他的母亲久久无法走出丧子之痛。然后呢，他们就有一个那个伤难援助的一个组织，然后其实就想要帮这个小朋友，因为他生日就快到了，然后就想要帮他办生日会。然后这个妈妈从一开始的拒绝到后来的延续的发展，然后这个。女演员她是韩国一位非常非常红的女演员，然后大家可以先看看她的样子，我再跟大家讲她是谁这样子。然后她的演出非常的精彩，
真的看得很让人痛心。那天早上整个戏院大概有我看差不多10个记者而已，哇，全场出来每一个眼睛肿肿的，然后就是一边看一边在哇好难，有其中一幕真的是哭到我真的没有办法，不要剧透，但是早上10点你知道吗，那种情绪还在那种刚刚睡醒的情况，其实是很难哭的。老实说他没有那么 emotion， 可是那部电影真的好难过，而且你知道它是改编是事实。哎，现在还剩多少时间啊？已经 OK 好，我们先播视频 Go。 수아버지곧수아생일오잖아요这个星期要给大家推荐的是一部非常感人的韩国电影Birthday， 没有你的生日。电影取材2014年韩国世越号沉没事件，当时船载476人，当中有325人是某高中学生。事件最终有304人罹难。电影的故事呢，从一家四口开始，原本幸福的生活因为儿子在船难中离世而崩塌，母亲对儿子的离世呢，久久无法释怀。由于电影取材真实事件，观看时呢，不禁想起事件中原本要庆祝毕业的学生们，不禁潸然泪下。电影有多出泪点，眼睑的朋友请多担待。有人问说为什么我只放三分钟，应该放5分钟？因为其实你如果放5分钟，对我来说也是不够的，我可以讲10分钟，是不是？所以放3分钟是好的，对吧？这部电影，我觉得它好看的点在于，其实。它不只是针对这件事情，很多时候我们在面对亲人的离世，面对处理伤痛上面，我们都会采取一种避而不谈的一个心态。可是其实在这部电影当中，我觉得它教会大家的一个东西就是呢，不管发生什么事情，你要先去想想说这个已经离开的人，他会希望活着的人怎么过，然后呢，活着的人应该要用什么样的态度去，因为其实有一组的家长，他们自己就是他们的孩子全部都在这个船难中离世了。然后这个家属他们就在那个拜拜，就那一天他们就去拜拜的时候呢，就他们会看到彼此这样子，他们就坐下来，然后把那个孩子们的照片放在前面，有其中一幕是这样子啊，然后他们就会跟他们讲话，干杯这样，就其实那个气氛是挺欢愉的，可是当然是有伤痛，就有那种不舍。可是他们很快的想要，就是转化那个情绪，因为他们的孩子会希望他们的父母们的就过得好，活着的人是过得好的，对。所以这部电影我觉得很适合大家，就是如果你这个周末，或是因为这部电影感觉上不会上很久，所以这个周末到下个星期之间，如果你只有时间看一部电影的话呢，我推荐大家去看这部电影叫《Birthday》，没有你的生日。其实它的预告已经让人觉得很难过了。对，那个女主角全度妍，我跟你说。哇，他的演技哦，哇，他从那种内敛，那种内敛，一开始的时候很内敛，很内敛。你说他伤心，他又控制，到后来他爆哭，哇，他爆哭的时候，你就觉得，哭完我的那个标题是，我个标题是什么？哭完一万毫升的泪水，因为之前不是有个电影叫1万毫升，然后我就讲我的标题是没有你的生日，口能哭完1万毫升的泪水。对，这是我看这部电影的，这么难过。对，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原本那些学生毕业的时候还留位置给那些罹难的学生，就一直都摆了花束，毕业证书跟名字看了都揪心。真的是非常，有人说看了会被多愁善感，不过就是，对，可以去看一下了，我看一看。OK， 好。那依稀记得那个画面，好像那时候好像有出事之前，好像有一个学生就 manage to 把to 发信息给他的家长。好像是有跟他讲什么说我爱你们之类的，对对对对，那时候好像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情节，对对对，好像记得，大家可以去看一看这部电影，我觉得真的是很值得推荐的一部电影。OK， 好好的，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新民日报》头条，头条当然就是呢绿意盎然的优质生活啊，今天《新民日报》的封面都是我们的这个商家买了绿意厅哈啊，那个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们的示范单位哈，封底就是我们的这个著名的华裔建筑师呢，他逝世了，享年是102岁。OK， 好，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封面，认真的。OK， 左上角私讯外泄，黄世贤、方伟杰报警，
还有呢，主妇涉庞氏骗局骗53人3543万，分文未还监14年。另外看到呢是怀疑趁女大生用手机时干案，客工控强奸，还有惹来苏丹呢不满汽车鸣笛，四男女群殴，还有呢小猫闯跑道导致4班机延误哦。然后还有这个无视司机鸣笛，白衣女呢以肉身来霸位，其他不应该这样包围，咱们就不演。然后还有那个直落布兰亚湾呢，代步工具起火，一女送院，50人疏散。这个代步工具这么大量的、啊，还是它是怎么这样夸张的？电动车 ？OK， 好 ，Anyway， 好来，我们今天讲的第一则是，要讲最复杂那个吗？最复杂是哪一个？哎，没有啊，既然我们在这里，我们直接讲这个肉身的，肉身挡车。这个我觉得大家会很有共鸣的，因为老实说，这应该也不是什么罕见的事情啦，只是在新加坡真的确实比较少。很少见哎、欸，比较少见。可是其实你到马来西亚去，其实蛮常有的。吉隆坡我遇过几次，就是对马来西亚，就是如果你去常去 JB 还是什么，你跟其实这件事情蛮普通的。OK， 好来，这个惹兰误杀就是柬埔寨那边的无视司机鸣笛，白衣女呢以肉身来霸位。OK， 来。对，这件事情其实是发生在前天下午3点半左右的地方，就是在惹兰误杀一带的德威路啦。对，当时就有一个女郎，她当时一个人开着车经过那条路，她要可能要去那边附近办事情，然后她就要找车位嘛。刚好她停到看到她前面有一个车位，她就这样子开，才刚要拔进去了。真的是要拔进去啊！对，突然间有一个穿着对，就是穿着一个白衣的女子，就突然间走。大摇大摆直接走到停车格里面，然后就是人在里面吗？你不能硬把车开进去吗？然后他也没有去看那个要停车的人，他就一直看向前方，然后后来他就站在那边，然后一直跟他这样跟着前面，其实然后后来其实就看到一辆白色的轿车从前面慢慢的这样退过来，这样，对，然后他就直接把那个位置抢走了，这样。这个停车这件事情哦，大家都很考验那个礼让精神跟那个，总之就是那种互爱的精神。它有几个不同的解释。第一就是呢，可能那辆白色的车，它一早就在前面等了，然后呢，可是呢，这个位置距离它等的地方呢有一点远，对，所以它正在倒退这来，可能那条路很繁忙，它一直倒退不了，所以这个所谓的有人见状就来占位置。其实也。不应该这样，因为其实 那一条路是单行道，所以如果你随意这样倒车是很危险，如果后面的车没有注意到，可能会发生车祸，也很难说。是这样讲啦，可是吼，都是这样子的嘞。我的意思是说，大家应该也有碰过，对不对？在譬如说，你去，如果你今天半夜的时候想要去吃点心，有没有？现在不是有一个很出名半夜卖点心的地方嘞？那边的车位也是一位难求，很多时候大家就是 double single 停在旁边等那个车出的时候，可是有时候这就比较难抓的地方。譬如说，假设你停在这边，然后另外一辆车停在这边，两辆都 double single 呢，所以中间有车出，到底是你进还是他进，就成为了一个对啦，对也是对。然后我碰过的比较傻眼的就是呢，我其实是在后，我就在那个停车位的旁边，然后可是因为车子一直都在走嘛，然后我就车没有办法就往前去退过来，所以就在那边等车走过，结果有一辆车呢就直接从我旁边就插进那个位了，哇我就一直轰，然后他才意识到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后面的车其实也前面跟后面的车也有意识到，也帮我一起轰，所以这我觉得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很有爱，哇对，因为就是这辆很傻眼。你知道吗？这种一位难求的地方，当你看到有一个空位的时候，你就要先看周围，因为 难道我真的那么幸运吗？你会这样问自己的，真的。但最后那个人有退出来吗？那个当然有了，他不退出来我就下车了，退下来给我抱。还有没有？没有。OK， 所以第二个情况就是呢，这个人可能就站在那个地方，然后他就在。我觉得他比较不好的地方是他完全没有解释，他只是在那边，而且他无视这位。对车主，因为其实那个车主有 try to 鸣笛，but 他就看了他一眼，然后继续看前方。你知道如果是我会怎么样吗？会怎样？我会非常靠，就是我会把那辆车停，就是我他讲你刚刚讲说这辆车其实已经差不多进格了，对不对？对对对，我就停一半在那个格里面，那个女的站在哪里，我就停在那个地方，我就下车锁门，然后我就无视他走掉，因为那辆车也停不进来啊。哇，
对吧？然后如果要换的话，我就再跟那个人讲了，切勿提倡。所以我是很那个，因为我觉得就是来你觉得你有理，那我也觉得我有理。路上看到 Ken 要停车有多远，闪多远。对，千万不要跟我抢，不要跟他抢。听清楚了，我的车牌号码是好的，我看一下哈。Fight for one right is nothing wrong if quiet such bad people continue bad habit. 对 ，Ken 的 park 车技术，哎，没有这样子哦。怎么前面的车要前行一大段呢？他应该是这前在前面，对对对，他停在前面，然后看到有一点位，他就快点 reverse 这样子。他大概可能距离一个三四辆车的一个距离，其实是不应该的啦。有看过视频吗？警察又、我看一下啊、要叫警察把这个人肉给抱走。真警察抱走。Can't quarrel 我也不会的，我不会吵架的。有人讲说这个在公共停车场常常发生，真的，其实在很多停车场真的啊，很危险。停车是有非常多不同的情况可以看的，真的，而且你会看到很多人的不同的 behavior。如果遇到路霸是很可怕，但是不可以这样讲，往往你看很斯文的人一坐上驾驶座完全是另外一个人。你是说你自己吗？我是其中一个，但是我姐比较严重，她是那种很柔弱的人，她一上车然后呢，她会骂人吗？他会贴人家贴很近，可能赛迷人跟赛迷人这样擦着过的，哦，很危险哦。对，相当完全另外一个人，年轻人大家不要学。我姐也不年轻了。对，这是你自己讲的哈，姐姐啊，这不是我说的哦，是她说的哦。姐姐几岁？她结婚了，不用紧。哦，年轻是几岁？不年轻是几岁？29了吧？29岁叫不年轻啊！看节目的人啊，用力快骂他啊！什么叫不年轻？快骂他！尤尼斯 ，OK， 好，来，我们要讲第二则新闻是第二则，我们就讲那个苏丹路吗？这个吗？没有，我们那个庞氏骗局在第后面，对，这个吗 ？OK， 好 ，OK， 非常有点复杂。主妇呢涉嫌设这个所谓的庞氏骗局，骗53人3543万。我们首先必须要先理解，就是这个庞氏骗局是什么意思？庞氏骗局的游戏规则是投资者投入一笔数额，公司承诺定期定额的回报，回报的设计非常有吸引力，是利用新投资者的资本为旧投资者提供回报，以制造赚钱的假象，骗取更多人来投资。对，懂什么意思吗？就是说假设他是旧投资者，然后他就可能投了10块钱，然后就答应你说 OK， 下个月呢我给你2块 OK 然后呢这同时间呢我就去找另外一个人，我想说哎，你投10块，下个月我给你2块，然后他怎么的10块给我的时候呢，我就拿他当中的2块钱来给佳佳。这样子的话呢，他就有点像是我靠着下一个人这样。所以可是他为什么是一个骗局？因为这样子一个经营手法是不合法的，是不是？是，而且他最后一定会有人拿不回钱。有道理，因为如果到了最后一个人的时候他一直都没有找到下一个人的话，那个人就会没有拿回钱。是 ，OK， 好。对，然后这件事情其实发生的是相当长，对，2010年到2015年，对，没有错。然后被告是55岁的家庭主妇，她是一名叫梁丽仪的女士。当时候事发的时候，她当时候是一个家庭主妇啦，曾经之前是有当过房产经纪，然后并在2016年4月21号的时候曾经宣告破产。然后她总共今早总共面对857项控状，其当中有包括欺骗罪及触犯93项防止贪污法令。控方最终以51项控状去提控啦。对，案情显示是说，二零一零年到2015年这5年之间，他总共策划了2个庞氏骗局，分别就是第一个就是叫人家投资扣押房产，另外一个是为企业提供短期的那个资金，然后他就 promise 那些受害人啦，就是说我现在在买入那些被银行收购的那些扣押房产，然后我过后会以高价把他这些房产转卖给外国的买家，然后我就会赚钱，然后你们有没有兴趣投资啊？然后很多人就听了就觉得哦好像不错，而且当时他还 promise 他们就是说6到8个月之间可以得到1%到3%的回报，听起来是很非常的诱人的啦。
对，然后他当时还声称他跟一个银行业者跟律师合作，可以就是从中截取那些内部的消息，所以也能够跟卖家去协调说可能以比较低的价格把那个屋子卖出去，然后他宣称这个一定是稳赚的投资。所以而且他还有讲说他会事先跟外国的买家收取一个 40% 的那个定金，对，定金，然后如果他们临时改变主意，定金就稳稳的入袋啦。所以总之呢，他并没有出示任何的文件，然后也通知投资者呢，这笔投资是以他个人的名义完成，然后呢他把保证书交予和他亲自洽谈的受害人，所以不少人受骗，而且投入大量的资金，然后呢所以他在2014年的时候，他当然他尝到甜头了嘛，对不对，他又在推出所谓的另外一个投资计划，然后呢指就是每个月可以赚取7%到9%的回报。先简单来讲一下，基本上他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呢，就骗了很多钱嘛，对不对，是。然后要跟大家说其实是有一定的，譬如说当你的这个利率就是你获得的钱超过一定的数额的时候呢，其实它就是非常可疑的一个骗局。因为根据一般譬如说银行啊什么，他们推出配套，他们是有一个 margin 的，如果你赚的钱不合乎常理的超过某一个数额的时候呢，它就其实有可能是骗局。对，其实这个大家可以去查一查，就是你在投资，在简单来讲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你如果今天这个东西真的那么好赚的话，为什么你要全世界的经济可能还是一直在放缓啊、萧条啦，还是会有人饿肚子啦，这样子？难道比你聪明的人没有吗？难道没有比你聪明的人吗？但是很多人就会抱着那个侥幸的心态说，我是那个幸运的。对，这个买佛地跟多多是一样的，各位亲爱的朋友，你知道吗？一期就只有一个人会中那个大奖，其他人当然也可以中一些小奖，不错不错的啦。脚踏实地还是比较重要的。对啊，你问你自己，你买了多少期，你赢了多少期，对不对？所以简单来讲这种骗局是这样，你不要以为说他给你的利率很高，哇，高于外面的银行的百分之，哇，就是然后 100%、200%， 这些都会是假的骗局。OK， 是，然后因为今天就上庭了嘛，然后那个法官就指说这场骗局的规模庞大，牵涉的款项也很多，然后受害人也很多，不能当作初犯来判，所以需要严惩，制止他人去学习去效仿啊，所以就判他入狱14年。然后根据案情就有说到他当这个被告，他就有他当时有说服那些受害人当掉金饰，或者从公积金里面拿钱出来投入更多资金，然后前后总共有53个人受骗。然后受骗的金额非常的可观。就是3000多万，3542万0685。对，好多。对，然后总之他后来真的是欠了很多很多的钱，然后他甚至还一度就是受到他们投资者的那个恐吓跟骚扰这样子啦。然后她说她的丈夫健康受影响，小女儿患上焦虑症跟抑郁症，她只能自寻短见。她说当时她已经决定飞到马来西亚死在大海。没有，她是跟她的那个投资者是这样讲，因为投资者一直要跟她拿回那个钱嘛。她就说我就穿着红裙到马来西亚坠海变成厉鬼回来找你。最后她去了哪里？她去了泰国。她去泰国，可是当然她也是其实受不了，然后她回到他就到新加坡驻泰国曼谷的大使馆自首，他在2天后被送回新加坡，当场被逮捕归案。然后看到那个照片其实相当的漂亮，对不对？就是那个蛮精神什么。可是今天在法庭的时候呢，他是白了头，就是顶着一头银色的白发。对，跟之前样貌是不一样的啦。但是很令人难以想象的是，他骗了那么大笔钱。然后他之所以会自首的原因是因为他把钱都花光了，他没有钱了。所以他是把钱花光啊？对。为什么呢？因为他根据文件是讲说他把钱是花在个人开销上面，还有就是付还房屋抵押贷款、家庭开销、汽车贷款等等等。而且他之前还有就是他好像有买了一个价值260万的半独立洋房啊，然后在那边就是他开了一个两天的生日。可是他跟丈夫的零零户头只剩下5000多块钱，蛮多钱的，5000多块。然后呢，还有一个价值7000元的劳力士手表，也蛮贵的呀。OK， but anyway。相比之下就是小数目了。对，跟他欠的钱相比。对啊，对啊。OK， 好，这个要跟大家讲一下啊，就这样子啦。
这第二则。好、第三则了。因为太复杂了，所以我觉得大家只要知道它是一个骗局，然后大家不要受骗就可以了。是，嗯，第三则你应该很喜欢的、啊。这个吗？不是。哪一个？为什么我会很喜欢？讲清楚。因为我们的受访者是你的 favorite 啊。受访者谁？这里。我的 favorite 是谁？小猫。No. 哦，赖灵山。哦，你这样看就看到了。赖灵山摄影啊，发生什么事？他自己在飞机上啊，对，就是这么好笑啊！咱们心灵一姐的亲身经历，心灵一姐去哪里啊？现在在 office 吧，应该还没有出去，今天晚班。没有，他去哪里出国啊？哈，他去槟城。哦 ，OK， 好，来，好，你看这个记者多么的尽责啊！我跟你讲，有时候我们就是这样子，在外面看到什么东西啊，手机先 stand by 好。对，真的，有时候我开车啊，经过哪里，哎，有车着火，我还是一边 hands free 一边讲，哎，那个。啊，哪里那里着火啊？你要记得往拍摄影记者，欢迎去拍照这样。OK， 好，这个是小猫闯跑道，四班机延误，空中盘旋20分钟，影响逾百乘客。哎，叫他来啦，叫他亲身经历自己讲吗？这就是我们抢先的，对不对？快点 ，text 林珊叫他来。OK， 你先讲翻什么事情 ？OK， 是昨天晚上啦，他就是他之前是跟他的、他拿了假，跟他的妈妈跟他的妹妹一起去槟城玩。32岁的赖灵珊。哎、欸，不要就是不要提年龄干嘛这样？换家来换家来认真的、啊。对对对，然后他昨天就回来嘛，因为他今天上班了。对，然后他就在从马国回来的时候，在飞机上，原本是机长已经说，哎、欸，我们要降落了。嗯。然后飞机确实是已经在慢慢的往下，然后突然间飞机又往上了。嗯。然后机长就有就是有那个通知乘客。对。就讲说，一开始其实是不懂的，对对对，嗯，然后就差不多过了20分钟，机长就通知那些乘客说，哎，有猫咪闯入那个飞机的跑道，所以必须延迟降落，所以它在空中盘旋，这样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嗯，对，然后，所以因为小猫出现，没有办法 ，OK， 飞机这样，小猫的出现，飞机不能降，飞机也不能起，嗯，所以。受影响的那个班机有四趟，他的是第四趟。哦，对，所以其实就是说，那个小猫的出现导致原本在陆地上的飞机也没有办法起飞，然后没有办法起飞，当然就没有办法降落嘛，对不对？因为那个跑道其实是有限的，然后那个停机位也是有限的，所以过了大概20分钟，嗯，然后机长才通知，其实应该很快就解决了，只是说因为他。飞机其实升降之间，它的那个整个，它不是说哦马上降就降的，它是大家知道吗？它就是慢慢要这样子 gradually 下来，然后再 gradually 上去嘛，对不对？嗯，所以应该这样子，所以才拉了一个10分钟。对对对，嗯，然后后来过了10分钟，它就说可以下降了，然后、后来。对，然后他的班机原本是9点的时候要降落的，然后比原定时间延迟了10分钟才降落，他就10分钟其实也还好了 ，OK 了。下一天延迟更夸张 ，But 幸好机长有说是为什么会延迟，是觉得这件事情挺可爱的，老实说，对对对，对于一只小猫闯入，OK。是，然后他说机上当时有100多人啦，然后加上其他的班机的话，受影响的乘客应该不少、嗯。然后我们就有查探那个航班路线追踪系统，然后受影响的班机在空中盘旋至少2圈，嗯、前后足足20分钟，最后才降落。然后根据这件事情，樟宜机场的发言人受询时就有表示说，机场的管理与安全稽查。昨晚接获通知，指机场跑道出现小猫，嗯，然后机场立即调派支援到场，不过小猫过后就自行离开，然后状况也未导致航班运行出现重大的影响啦，对，嗯、然后灵珊姐姐形容。当时多数在班上的那个班机上面的乘客都很镇定啦，只是有一个小孩，有一个宝宝，他就突然间哭了5到10分钟啦，不懂是不是因为停留太久才感觉不舒服。幸亏他马上就下降，不然就引发另外一个新闻事件。赖灵珊在机上突然发飙，很摔，很摔宝宝吗？没有 ，OK， 好，所以其实就是我觉得相当可爱，因为他是自己跑，他没有来。啊、哦，有啊，他说他来这吗？他说他来，你要给他卖嘛？可是为什么是那个谁来呢？我看到的那个谁耶？谁？那林珊跟那个玉能都来了，玉能都来了，这么多人干什么呢？我们只需要一只小猫，大家都来，他们以为今天我们星期五要庆祝呢。来，各位喜欢林珊的朋友，来赶快上线，
好，快点，我们邀请我们的赖铃声来亲身的讲解一下。其实这件事情已经讲完了，老实说。对啊，还可以再讲多一次。然后你看那个，你看陈玉能，各位亲爱的朋友，陈玉能这个时候呢出现在后面干什么呢？干什么？太高了，太高了，太大只，其实有一点难 control 到他。快点来了，你还去那里穿？直接夹就好了，快点，没有时间，几点了？你就夹着就可以讲话了，快点，赖铃声。对对对，拿着夹着就可以讲话。还是你要哇，来来来来，快点，请坐。讲完了吗？没有讲完，快点坐，快点上麦上麦上麦。哦，哎，去槟城玩啊？对啊，好玩吗？没有，全世界人家在夹着、报纸上自己都写了。对呀、所以讲说全世界都知道我去槟城了。所以你去槟，为什么去槟城玩？家庭旅游。哦，对啊。然后呢？没有然后啊，就这样咯。然后我就是回来的时候就发生这样的事情了咯。OK， 然后你有没有很兴奋？就哇，回来就马上要工作了。没有，你觉得我会很兴奋吗？我觉得你可能是很兴奋的。你可能是觉得说哇，明天我就可以去报告了，我没有这这新闻我自己自编自导自写。受访者我没有自导了，没有没有了，他可以自己自编，可是也不可以这样子，对不对？新闻就是如果你碰到那个新闻事件，或者说你是那个你自己亲眼见到那个新闻，你不可以自己写那则新闻哈，一定要有人来访问你的哈。陈玉能很无聊，干什么？他说他要当背后灵，他太大只了，有点难。然后呢，是不可以自己写的，不是因为我今天没有做啊。对啊，你今天晚班，我今天坐晚班，所以我昨天晚上的飞机嘛，我就通知，我就马上通知我同事咯，就这样咯。哦，然后嘞，就没有然后，就这样啊。全世界都知道，直升机记者赖铃声今年32岁。是啦，为什么都把我的年龄都写在上面了？哎呦，讲到一号佳丽，我就有另外一件事情想要跟大家分享，不过算了。这么说，谁是一号佳丽？佳丽啦。哦，一号佳丽还有谁？OK。佳丽有什么东西可以讲？你说。好吗？我们讲，我们讲不好，我们请佳丽自己说。等他，不过他不会是在上了吧？啊，我不知道，好难过。因为他就到普通组啦。没有，我只是这样，好难过。我要讲什么？以后你只剩下，你没有剩下多少佳丽了。那个我要讲什么？所以那个机长是没有，所以我们已经讲完了。已经讲，这是我在干嘛？这件事情是很简单的，可是我想要，我只是很好奇，所以机长是怎么讲？他讲的时候有没有笑？然后乘客有没有笑？我这样讲是，不是机长。是那个什么空服人员啊，对 ，Ladies and gentlemen 啊，对对对对，没有没有，因为真的是很夸张，因为就是我们当时哦是真的是已经是很可以感觉到明显是在降落了，就是你知道吗？就是这样降落，对对对，然后突然 OK， 真的是突然就呜这样子上去，就啪啪，对，它真的是这样、啊，就而且是蛮就是你就可以感觉到它整个就是它是整个就是有这样往上往上，所以你就觉得往上冲的这个发生了什么事？对对对，然后恐袭不是没有，不要这么夸张 OK，、小心被人家抓 OK， 假消息，对不起，没有没有，我是说，我对不起，对不起，我不应该这样讲，我错了。对，没关系，没生效啊。然后呢？假的。然后呢？然后呢？没有，没有。然后我们就没有。当时因为我妈就吓到，你妈就吓到了。对对对，你知道我妈就是 ，you know， 就是很典型的那种，就是 you know， 就是很容易吓到的安迪。对对对，搭飞机就有点小小动静，她安迪现在应该没有在看，因为她以为你没有上节目。哦，对。所以没想到他自己就上了，不过没关系，我干妈会通知他，让我妈今天晚上就去看。不过没关系， okay. 所以当时我妈吓到，可是我只是想说，应该是有什么，应该就是可能我本来是以为讲说，可能就是说暂时不可以降落、所以才突然说要。可是我就没有想到说是因为是猫的事情，直到说那个空服人员，对，那空服人员他我觉得他可能也觉得就还蛮有趣的，对对对，蛮有趣的一个这个事件，所以他就是讲说当时他只讲说他就道歉啦，讲说我们现在本来是已经在降落，可是现在就不可以，因为讲说好像就是在我们之前的那架飞机停在那个跑道上面不可以起飞，因为跑道上面出现了一只猫，然后他就讲说那边的 air controller 就通知他讲说我们可能需要在空中就是盘旋几圈，到那只猫走，对，就盘旋几圈这样子，所以他讲说大概延误可能是10分钟。这样子、后来10分钟之后他就又就是发 The cat is still there No 他就讲说已经可以就是已经收到通知说可以准备下降，只是说我们排第四架飞机、然后他就讲说、他当时讲 我相信那只猫被找到了所以我们才可以降落。对，所以后来就是对、后来我们就是又盘旋了几圈，然后才慢慢的就是下去了下去、
他也没有形容那只猫是什么样，没有猫小猫没有。然后问题是啊，就我讲这个新闻之后，每个人就问我讲说，我有没有看到那只猫？我就是怎么可能看到那只猫呢？好吗？我在空中，我怎么可能看到那看得到那只猫？可是老实说，你在下飞机的那段时间，你有没有就往窗外看一下？有对吧？你要么就想说要不要拍一下看有没有猫在那里，或者是看到一群警察啊？没有。可是我知道说肯定是看不到那只猫，因为那个机场那个跑道也是很大呀，而且都不知道那只猫到底在哪里。对。哦，对，只是我觉得还蛮有趣，因为我第一次听到那个他去通报这个事情的时候，我就不敢相信，我还以为我听错，我真的以为我听错，所以我想说，OK， 没关系。所以他到底是怎么讲？他那真的讲到 cat 的那个部分，我开始讲说，他是 see something like cause a cat was stuck on the runway。哦，对，他是很镇定的讲这句话，他没有笑。哦，他没有笑，他没有，他是蛮镇定的。对，可是我觉得他好像感觉上也是就是蛮 amused by 这个事情的。嗯，对，然后对哦，所以后来听到第二次他讲说 the cat， I assume the cat's been found， 我才哦，原来真的是猫。所以听到的时候，大家是那种哦，还是那种大人笑，没有欸，就很我觉得好像只有我一个人很激动。不过当然我不知道说其他人有没有在那边窃窃私语。你激动它是一只猫，还是你激动你十分钟？没有，因为有猫出现在跑道上面。对，其实我也挺激动，我在想说，很有趣哎。对，因为猫怎么跑进去那个跑道？据了解，好像是透过那个围栏对吧？对，可能有一个洞哦，因为它也是小猫，所以应该是体型蛮小只的，可以撞过去那个围栏。而且你知道机场附近都是那种草啊什么啊，你不要讲是猫啊，有一天野猪冲进去都有可能。小猪。小鸡出现在小鸡 ，There is a chicken on the runway。然后这鸡是因为我没有猫，所以我就带一只鸡过来。没有，然后好笑是什么吗？就是我们下了飞，因为我就在跟我妈解释讲说，因为是有猫出现在跑道上，所以我们要这样。因为我妈就很担心，她讲说，我妈就是在看那个地面嘛。哎，你在干嘛？吐毛的鸡，然后呢？我妈很好笑，因为我们就是在看上空盘旋嘛。然后我妈就自己去注意，她想说，她就跟我，她就很严肃跟我们讲。我们到底什么时候要降落？很紧张的。对，很紧张。他想说，我们已经绕了一圈又回来这边了。然后，对。然后我跟我妈讲说，我还跟我妈讲说，哇，你竟然会认得出我们回到了这个同一个那个点，那个原点，在空中那个点。对，我真的是。然后我妈就讲说，是啊，因为你看下面就一样的那个景色啊。我就。然后他妈说，其实因为在那个战役机场海岸外呢，就是有那个幽灵船，你知道吗？那种很多货柜船停在那个地方，哦，对，我妈讲说她看得到那，就是那些船哦，其实那个场景其实很像的，就是你看到这个角度跟看到这个角度，另外讲的其实是一样的，是吗？对，类就很类似，它不一定是同一个点。你要跟你妈妈讲说那个船哦，它 repeat， 它正在 on loop 这样。没 ，anyway 呀，没关系，那个不是重点。然后好笑的是哦，后来我们下了飞机之后来，我妈就很神秘的跟我讲说。你妈很神秘的跟你讲说，她就偷偷跟我讲说，女儿啊，你们一定要快点找男朋友 ，OK？ 不然下次飞机下来的时候，你知道吗？我们会很担心，至少还有一个，至少我还留个耳呗。没有，我妈就很神秘兮兮跟我讲说，你知道为什么有猫在，所以我们可以降落吗？然后嘞，她是要讲什么？因为可能有鬼。因为她讲说，大家。你可以冷静，你可以冷静吗？赖林珊冷静。赖林珊太好笑了。今天是星期五，我们才可以让我们的这个抢先 delay 那么久哦，各位亲爱的朋友。OK， 我快讲吧。我妈讲说，因为机场也迷信，他们怕那个飞机会撞死那只猫。然后你知道，就是没有人会想要撞死猫，他觉得说撞死猫会是一件很不吉利的事情。好了，我觉得你妈其实这个。是相当有逻辑性的，你知道吗？很少人在这个当下呢会想到，还可以那么冷静的想到说，撞死猫在传统上来说是非常不吉利的一件事情。而且你妈可能已经想到，那只猫可能是黑色的。对，你们有没有听过那个黑猫？你们听过一个传说，就说有，我知道，我知道。可是，我听到这么认真，我就嘲笑，我想说，我跟我讲说。我跟你说，哎妈，我觉得哈，要撞死猫应该也不太容易，你知道吗？又就是飞机撞死猫，应该也没有那么容易的事情。也不会这样讲啦，也不可以这样讲，因为飞机的轮子很大，拧过去像肉酱这样，你根本不知道那只是猫。没，只是因为就是我妈会有这样子一个想法，我觉得还蛮好笑。是一件相当有创意的一个想法，是然后就保持冷静的头脑是很重要的，各位朋友。其实我觉得我比较冷静。后来我跟我妈讲，我也跟我妈姐姐讲说，我觉得应该是基于就是飞行的安全问题，而不是说迷信。然后你妈还是很相信，应该是。我妈很坚持，她想说，那个安全当然也是有，可是我觉得还是因为他们迷信。我觉得你妈很可爱，
各位亲爱的朋友呢，林珊32岁了，可是还单身。他妈其实一直很为这件事情担心。然后你看到他妈这么可爱的一个个性呢，我觉得其实作为一个未来的岳母，OK，Anyway， 岳母嘞，岳母呢是非常好的。你觉得你妈会是一个好的岳母吗？会啊。我不知道，因为我还没嫁过。相对于她是不是一个好的太太，我觉得她是一个好的岳母呢，是比较可信的。各位亲爱的朋友，没有。然后这次我去槟城嘛，然后我们就一间，你知道槟城不是一间很有名的庙吗？蛇庙吗？不是，猜极乐寺。对，然后呢？然后我们就有去买那个，我们讲太多废话。不会不会，我们有时间的，146个人，他们从刚不离不弃到现在，真的就是为了听你讲废话。来继续，然后呢？然后我们就点灯嘛，然后就是有个师傅，那个比丘尼，他就走过来，不是，他就有帮忙，就是好像就是看你的名字，然后好像就帮你解你的名字，就看你是怎么样的性格啊，就说你就是未来什么，没有，他讲说我的姻缘比较薄，他讲比较薄啊，然后你妈妈有没有很恐慎讲说那要怎么办？没有，然后因为他接下来就讲说，因为他讲说我这个人可能是，他讲说我脾气不好，你脾气不好吗？我觉得我脾气还蛮好的。可能因为你还没有碰到那个人，就是你还没有碰过让你脾气不好的人，你知道吗？当你跟另外一个人在一起的时候，你的脾气不好这件事情才可能会比较明显，就把我最恶劣的那个性格就是带出来。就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到呢？你对他最凶的那个人，通常都是你最爱的那个人。对，可能其实我对我家人说，有时候会可能就是没有那么有耐心。对，然后他就讲说，就是可能，然后他讲说我性格就比较男生呐、啊，所以他想说，然后他就讲说我的音乐比较薄。然后呢？他叫我要多温柔一点。你知道吗？你要温柔一点啊，林珊。你有想、你有很认真的去听这句话吗？有，温柔一点。然后我觉得叫我，你妈妈有没有在旁边听讲这句话的时候？结果你妈有没有很恐慎？你妈没有很恐慎吗？她当下没有，可是回来之后她就在那边碎碎念，她就在那边叫你要温柔。然后今天晚上的今天早上，她又安排了一个相亲。今天早上我就听到她在跟她的朋友讲我的坏话。哦，她就说：“哎呀，我们现在跟她讲。”对对对，她讲说，因为她觉得就是林珊这个人呢不够温柔。怎么办啊？没有，然后我就跟我妈，然后我在房间嘛，可是我听到我妈每次讲我坏话，我都听到。对，就是她在房间要穿着她的睡衣的，她如果没有上班的话，她一整天穿那一套衣服，为什么？我觉得除了温柔以外呢，这个习惯可能也要改。我觉得这是一个问题，就是你起床之后呢，完全穿着同一套衣服到晚上，我觉得这件事情很不对。没有，七天我要出门的。七天没有，有时候你不出门的时候，你是不是没有换衣服？对。可是问题是我睡衣呀、啊。因为我管你，对吧？我明白你对这件事情到底是有什么不满的。在家里穿睡衣不是很睡一个晚上会流多少的汗吗？可是我会换啊。你会换什么意思？就是你，可是你那一整天都会穿，我知道，可是那一整天都会穿那个流了很多汗的衣服，一整天就，我就会有味道。可是你会在家里啊。OK， 好 ，Anyway， 然后 Anyway， 对，然后就我妈被我逮到嘛，就讲我的坏话，所以我就出来，我就跟她说，好妈的。就你这么说，这样我以后就不嫁了好吗？我就一个人单身一辈子 ，OK？ 我妈妈就是，反正师傅也讲说我姻缘比较薄，结果妈妈就惊恐了，是不是那只猫导致我的女儿变成这样？我们是不是整架飞机人都遭受到了什么样的？好 ，Anyway， 所以你要温柔一点，懂吗？好，温柔一点，你要尝试温柔一点。你有没有想过，你实质上你会要怎么做，变得比较温柔？我想我就单身一辈子吧，好吗？不要啦，其实你也是不错的哦。对吗？你要造福那些单身的男生，对吗？因为我们的 CMGD 那边有一两个是不错的，那个马华清，再来。其实我们那边单身的男生好像也不多，老实说，除了华清，好像就是华清了。继续，还有一两个，好像真的还有另外一个是谁？哦 ，Darren， 我们的 editor。Darren 那个，我跟你讲 ，Darren 很适合你。辉智吗？不是辉智，他也是 Darren 哎、欸。辉智，可是辉智好像结婚了吧？辉智是谁？他很熟哎，辉智已经国际组了。辉智、不是那个 Darren 呢 ？Darren 他其实是他很适合你的，因为呢，你是一个很匆忙的人，对不对？你讲了马华庆之后，你讲谁我都不相信。你对马华庆有什么意见吗？你说马华庆是我们这边的，他比我小。姐弟恋很红很流行 ，Come on！ 今天说这些，他比我小蛮多，不要去祸害别人好吗？他看不出来，母亲。
我们这样讲人对吗？你真的讲不好、欸，我们很不好。你真的越描越黑，你跟着讲话，你跟着讲吗 ？OK， 我乱说，因为他是一个，你是一个很那种。很匆忙，就是那种东西没有什么准备，然后突然间到这个时间就要出门的时候就哎呀呀呀这样子。雷恩是倒反的，雷恩是呢，我刚才讲我拜三有排风机，对不对？他礼拜一个礼拜前没有没有没有，也没这样夸张，可能有时候可能，所以我都不会那么早跟他讲。礼拜一的时候就跟哎 Ken 啊 ，I need to prepare this this this， 可以 come and check 啊。然后他就一整天就打电话给我，打电话给我。星期一，你确定你这样是讲他的好话吗？你确定吗？我觉得你们两个呢是很搭的，然后一拍即合的那一种。就是他会这边训练你，然后他脾气又不错，然后你脾气对他不好的时候，他又可以，他是比较相对温柔，他跟你比，他比较温柔，真的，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 ，Darren，OK，、okay? 好，林珊如果单身，那单身男很会吃，会很吃亏耶，为什么呢 ？I can introduce my male friend to 林珊啊，你要明说这个 male friend 要比林珊温柔 ，OK， 才可以摆平得了他。谁在讲这个？OK， 好。好了，我们从160个人现在剩133个人，我们可以讲讲从飞机讲到猫，讲到英语，讲到睡衣，好，可以了。我希望大家有一个睡衣非常愉快。我们的星期五就这样过了，你知道吗？我们星期五就是要这样带着愉快的心情下班去。你看，我就故意聊到是不是6点，然后我一做完抢先，我就可以走了。好过分！我觉得还好。你要下班了吗？还没有，才刚开始。你晚班了，对对对，好。是这样，晚班谁要送晚餐来给林珊吃，或是宵夜的话呢？不好意思，我会到处跑。可以送到新民那边来，我可能你就送那种不会坏的，比如说饼干、啊、干粮啊那种啊。你喜欢吃什么样的干粮？你平时有没有吃零食的习惯？没有。喜欢喝什么饮料吗？喜欢喝饮料，不喝饮料，你喝白开水，好健康哦你。果汁 OK， 果汁 OK， 要新鲜的果汁吗？果汁、薏米水、柠檬水、柠檬茶 OK。OK， 好。不要汽水啦，不怎么喝汽水。有没有什么爱吃的食物？榴莲。哦，榴莲。螃蟹、海鲜，我喜欢。你喜欢吃海鲜？吃海鲜对皮肤不好，难怪那么多痘。然后呢 ？OK。那然后还有什么？喜欢吃海鲜的、啊、OK， 好。喜欢吃中餐，喜欢吃中餐。所以带你去吃牛排不可以？帮你介绍啊。OK， 好，已经降到119人了，我就可以了。好了，我们点到为止，就这样哈。啊，如果有那个单身的男朋友、男生的，真的是搞笑时间。真的有单身的男生可以介绍，可以。没有，我觉得这个 SF Lee 对不对？他很精辟耶，他的那个。我觉得他可能他的留言，他应该是一个。如果你是男生又单身哦，她是一个女的，是女的，而且美国是吗？而且蛮漂亮的哈。对，她是美国耶。真的，我们现在在这边这样看对吗？可以看一下那个丁丁恩吗？看丁丁恩也是。丁丁也是女的，好吗？哦、也是吗？哦，对，他说他有朋友要介绍给你，在那里、穿睡衣在家里走来走去没问题，就算穿睡衣出去走，对啊，我有时候会下楼也是。可以不要吗？丁丁，哇哦，这是丁丁，这是你吗？哎，这个也不错，哎，他说。我觉得丁丁，你这张照片有点犯规哦。为什么？而且你 works at MediaCorp， 哎，所以，我还在想要不讲出来。所以你们有没有收到 email 讲说不要讨论什么事情？我就很好奇，你知道吗？就是讨论什么事？哎，MediaCorp最近不是那个谁跟那个谁的私讯的东西？所以不是有讲到吗？今天没有。没有，我的意思是说，他们内部有没有收到 email 讲说 ，please do not？ 应该有吧？还没 send 吗？每个公司都会吧？如果发生这样的事情的话 ，OK， 好。这个也是很有趣哦，真的。可是我们真的不够时间谈，而且不可以谈。是吗？其实是可以谈的、啊，因为他是报警，他没有讲说怎么进入什么法律程序吗？是啊是啊。可是我们为了不要毁谤，也不要毁了他32岁的人生，我们他才25岁，他才25岁，32岁是我大哥。对我讲，你32岁，我讲不要毁了你32岁的人生，因为毁谤吗？我们不要这样子，我们还要为你找男朋友的。OK， 好，就这样子可以了。今天 JM 讲他今天包红豆汤顺路来吃，不要啦，这样就不要，这样就不好。你送过来，不要送那种的，他可能会出去跑意外性。我好像有看到 JM 有我们那你们还一桌在那边聊天呢、欸，我还叫你不要把电话号码给人家，懂吗？我没有，我这么干净的吗？我像个妈一样走过他身边、欸。你们不要吼那个什么欺负他吼。没有，你知道问题是后来是这样，我们是小助理。他有 message 我讲，因为好像 JW 有讲说什么我把号码给他是吗？啊，他就 text 你问你是不是真的把号码给他？没有啦，我是这么随便的女孩子。而且林珊真的要给的话，肯定是给假号码，你傻了吗？对不对？谁会给真的？大哥，我有做过这样的事情，所以不要讲。我是有，我们是有市场的 ，OK， 不要小看我们。我没有怀疑过你没有市场。再不要再拿这个鸡。Happy Friday 。拜拜。